通常会去主动到医院里面去给医生看的话，应该有一些可能鼻子上的问题，可是他可能不知道，其实他也有打鼾这种问题，对不对？对对对。所以你会从他可能一些问题，然后或者是他的症状去跟他说，你可能有这样的状况，要特别注意，就对了。其实打鼾其实呼吸中止症这个问题它是对身体有伤害的，因为它是缺氧的一个状态，一些心肺功能啊，有的中风、心脏病发作、高血压、性功能的减退啦，或者车祸，很多事情可能发生的，所以这种为病人发现他这个问题其实是蛮重要的。所以就会提前告诉这样的一个病人说，你可能有这样的症状。那可是这种症状的话，它就像你刚刚讲的，很严重的话会有这些症状出现。那可是很多人都会觉得，我只是打呼啊，我只是打鼾啊，可能也不会觉得好像认为它会有什么样的严重性。那它一定会有渐进式，越来越严重嘛。我们怎么样去了解说，他可能到什么样的阶段，其实应该赶快进行治疗，或是赶快进行什么样的一个让他减缓这样的一个症状发生。其实这个我都会询问病人或他的另外一半，他这个呼吸中止这个状况是否有发生。如果他不确定的话，就叫他的配偶回去观察，或者他可以到一些大医院的一些睡眠中心去做一个睡眠的测试。他们会把他一些仪器跟他然后就睡着，然后对，让他睡一觉，然后就检测看他是否有这个呼吸中止的发生。如果是轻微的话，其实还好，有些睡姿的改变，侧睡啦，枕头睡高一点呢，这可能会好一点。有些人可能抽烟、喝酒，或者甚至吃安眠药的习惯，如果把这些习惯改变，也会好一点。但是如果是中度或重度的话，这些病人他就没有那么容易会好了。对，那像你刚刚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先从轻微开始讲起来。你刚刚有提到轻微的话，其实睡姿稍微改变或许可以改善。那什么样的睡姿才会对这样子有打鼾的人有一个减缓的状况呢？其实咽喉部分空间的狭窄跟舌根很有关系，所以你平躺的时候，你的舌根是最会往后掉的，所以仰睡反而不好。仰睡是不好的，所以如果你能睡2-3个枕头高一点，它舌根就会变成一个30度一个角度，它就比较不会往后掉。如果你侧睡的话，侧睡的舌根更不会往后掉了。所以如果我们仰睡的话，枕头最好垫高一点，超过30公。可是这样会不会对我们颈椎这边不舒服？你最好垫就是连肩膀跟这个颈部整个垫高。对，就是有一点缓坡，这样慢慢上去，不要一下子只有头垫高而已。没错。好，这是仰睡的那个垫高，那侧睡就都 OK， 哪一边都 OK。侧睡就 OK 了，对。这点是就是会有这样比较症状比较缓的，就是比较不严重的人会做这样的一个建议，或许可以改善。那好了，接下来我们这轻微的，那中度的呢？中度有什么样的改善方式？中度、重度的这些呼吸中止症这些人可能就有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症要去面对，因为呼吸中止症会增加这个中风啊、心脏病发作啦，剩下一些器官衰竭的一个问题。这个治疗最简单那种治疗方法，可能就是一种叫做正压呼吸器。这种呼吸器呢，你就可以给他晚上睡觉的时候带着呢，它会侦测到你是否有停止呼吸，所以有点像是氧气罩之类的吗？对，它是一个面罩。当它侦测到你停止呼吸的时候，它有个正压，就会把那个气吹到你这个阻塞这个喉咙到肺部里去，打通就对了。对，所以这种人好像就是脚断了买拐杖，你知道吗？它会让你能够呼吸，但是这些构造问题还是存在的。它是用外力去强迫把气灌到灌到那一个人的喉咙里面，让他可以呼吸。可是他没有办法真正改善他原本的一个状况。对，它是一个治标非常好的一个方法。很多人他可能很怕开刀，他就会去询问关于这种正压呼吸器的那个。你天天如果晚上睡觉带着这个机器呢，你就会 OK。可是就是除了机器之外，如果说我们想要根治好，你刚刚讲是治标而已嘛，不治本嘛，那有办法去治本吗？治本基本上的这个要达到的目的就是增加咽喉这个里面的空间，所以要动刀吗？所以一定就是要减肉，里面肉很多嘛，空间小嘛，我们一定要减肉。其实减重就是一个很好的办法，你减重就是减肉，可是减重真的非常困难。只要一个人要减个50公斤、5公斤、10公斤是相当困难的。对啊。有些手术的方法呢，它可以减少这个肉，譬如说扁桃腺啊，到一个年龄以后就没有用了。悬雍垂啦，一些软腭，就是在这附近的一些对，在咽喉部近的附近，你可以把一些肉减少，甚至把它缝紧一点，让后面的空间增加，这个就可以很有效的改善这个问题。它需要属于开放性的
手术还是从嘴巴进去？都从嘴巴进去，所以不会有伤口，不会，就是表面上不会有伤口，表面上没有伤口的。哦，那这样子会或许可能对一些可能担心会有一些疤痕的，有的没的，这样或许会比较能够不会那么害怕，这样子会有一些留下一些刀疤这样子。对，这个是从口腔进入，这是减肉，增加咽喉的空间来解决你这个问题。所以它是不是也要针对不同的体质去做什么样的一些比较是侵入性的一些治疗？是不是年纪比较大的可能或许也不适合，或是怎么样？有分别说什么样年纪的适合做什么样的治疗方式吗？其实还好，这个原理就是很简单，这个咽喉空间的狭窄把它变宽，然后很多人这些人很多人都是下巴小又脖子短的，他咽喉是一般人可能是比较圆柱形的，它是属于比较扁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把里面周边的肉对啦，给切除掉。讲简单一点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所以它有没有在饮食上其实要特别注意，就是说，哎，哪些东西是比较容易让它刺激的，或什么有一些饮食上的一些规范吗？其实很多人呢，这个呼吸中止症，他抽烟，他会让这个黏膜肿胀。又缩小了这个空间，喝酒跟服用安眠药、放松肌肉松弛剂，也会让这个地方比较松弛，容易堵塞跟打鼾。所以我都会询问这些病人，他是否有这些习惯，而且要求他们改善。对，所以尤其是吸烟嘛，因为吸烟它本身就会有一些异物跑到喉咙区那边，所以吸烟其实也是对喉咙最伤的一种。吸烟很伤，当然吸烟的坏处是很多了，可是吸烟的人他的鼻子、口腔、咽喉的黏膜都是比较肿的，你这边肿一点点，其实它整个空间就会减少一点。难怪我常常看到有些吸烟的人动不动就咳嗽，可是他又不是感冒，他咳好像干咳，就是因为他有一些吸烟的一些异物卡在喉咙、咽喉这边，所以才会常常有干咳的现象。当然对对，烟其实就是很多这种烧的那种血，它整个吸进去，它会粘在我黏膜上，它会造成这些绒毛它的活动力减少，造成这个痰都卡在里面，所以这些人还是不要抽烟好。这点是会建议，就是说，如果有打鼾或者是打呼这些人，不管是轻度或者是中重度的人，你会给他什么样生活一些作息的一个建议呢？我觉得这些人一定要运动，要减重。减重呢是一个最重要的一点。也有一些医学研究说，唱歌会增进这个喉咙舌头这个肌肉的这个紧绷性。有人说，如果你每天定时唱20分钟的歌，你这个打鼾的这个问题会减少。所以也有这方面的文献说，唱歌也是一种治疗打鼾的一种方法。哇，好妙哦！那些所谓的歌手，他们不就是比较不会打鼾的问题，因为每天都在唱歌。确实有这方面的这样的研究，等于是刺激他的一些算是运动了，帮助咽喉的运动。然后你常运动，它就类似肌肉会比较结实，就不会松弛。那可能多少也有，或许也可以有帮助，对不对？对的。那在作息上也是最好是，也就是不要有不良的一些抽烟喝酒的一些习惯。刺激性的东西是不是也是最好不要吃？刺激性的东西，有人吃的可能会有点胃食道逆流啊什么。我觉得生活作息正常，你让身体充分的休息，然后在睡眠的时候呢，如果你有这种症状的时候，你尽量枕头躺高，或者适应或学会这个侧睡这个习惯，其实这个呼吸道就比较不会阻塞，生活品质就会好一点。侧睡有分哪一边睡吗？因为我记得好像说心脏是靠左边嘛，不要压迫到心脏，所以其实到底是我们要靠右还是靠左？其实因人而异啦。我觉得就是你睡哪一边其实都可以的，只要舒适就好了啦。然后对，我们心脏确实是在左边。对啊，所以就好像有新听的意思说，建议的话应该是右边比较不会压迫到心脏。不过重点就是希望大家呢把那个所谓的一些不好的习惯改掉的话，然后还有就是维持在一定的体重，那或许呢这种打鼾的状况就不会发生，然后甚至就不会有更严重的一些恶化。像刚刚医师有讲的，就是很多的一些并发症啊，就是因为呼吸的问题所造成的。那我想要再问一下医师，就是说像刚刚我们前面也有提到，像早晚温差很大，就是鼻子会有一些不舒服。那我们如何去那个就是鼻子不舒服，除了就是会流鼻水，然后打喷嚏，它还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出现？其实你会发现，有的人猛打喷嚏，有的人都不会。这个就是说，这两个人的体质是不同的。体质分两面，一种是结构面，这个人外面看起来好好的，但是他鼻子里面可能有一些结构上的不顺畅，所以空气进出它碰撞率是比较高的。